12月初，江苏苏州一件征地拆迁事件酿成2败俱伤的血案，有2名拆迁人员被房主刺死，而房主呢日前被批准逮捕。那么，综合事发现场目击者的描述呢，可以看到导致冲突升级的直接因素就是房主的妻儿被拆迁人员暴力殴打，继而引起房主的愤怒。而房主在事发之前呢，也因为自家的房子拆迁的事，从2004年起就开始上访，今年还进京上访了2次，并留下了一份遗书，指称遭强迫签字。对于12月3号发生刺死拆迁人员的经过，苏州市高新区公安分局辩称，拆迁人员是去商谈拆迁事宜，但房主范木根的家人则认为，拆迁工作人员是要将64岁的范木根带走，胁迫他在拆迁协议上签字，因范木根不从而发生冲突。流血冲突就发生在范木根家门口。媒体报道，范木根的儿子范永海回忆，当他和几名亲戚赶回家里，看到范木根被几名拆迁人员架到门外小路，他们手里都拿着可伸缩的钢棍，问都没问，看到就打。范永海的眼角被打伤，而范木根头部被打，受伤倒地。范木根妻子为了护住丈夫的头，用右手去挡钢棍。事后医院诊断，他的右手手臂骨折。据大陆维权律师刘晓元转述，范木根表示，当时他的头部被拆迁人员打了几下，就顺手从腰间拔刀向后刺了对方，又刺向打妻子的另一人。目击者证实，范木根的妻儿被打，引起范木根的愤怒。据我对这个案情的了解啊，从法律上，可以倾向于就是一个正当防卫。他面对着自己家人的人身权利受到这种严重威胁，采取的行动，从法律来讲，我认为他是不应该负刑事责任的。12月16号，苏州市虎丘区人民检察院批准逮捕范木根，以涉嫌故意伤害对他行使拘留。而动手打人的拆迁人员吴某、戚某和孙某等6人，也因涉嫌寻衅滋事被虎丘区公安分局行使拘留。截至12月18号，已有1000多人在网上签名支持无罪释放范木根的联署活动。据中国维权网报道，活动持续受到社会各界回应，更有苏州市民在街头主动为范家募捐。而刘晓元律师在微博中透露，范木根已签署行政起诉状，状告虎丘分局指派辅警出警的违法行为。起诉状17号下午已经由律师递交到虎丘区法院。据了解，事发前头戴白色头盔的辅警已在事发现场，却不阻止。现在应该说事实是很清楚的，他是正当防卫，警方应该对他进行无罪释放，而不是对他进行正式逮捕。据报道，今年10月，村干部领着拆迁公司的工作人员来到范家，但双方的谈判并没有谈拢。随后，范木根发现自家玻璃在夜里被人用砖块砸坏，部分日用品被扔到井里。范木根夫妇为了躲避拆迁人员骚扰，一度住到了亲戚家。我认为他那个2个合伙就应该把他杀掉，如果到美国是可以拿起车窗把他的肠子杀掉。今年11月5号，范木根留下遗书说，遭到拆迁公司强迫签字。对于虎丘区公安分局在这起拆迁纠纷中事前不作为，没有保护房主，事后还偏袒拆迁公司，大陆维权律师唐吉田认为，公安分局明显行政违法，应该受到调查，并追究相关人员的责任。我觉得中国的司法是不能够做到独立的。很多时候司法机关都是在为这政权保驾护航。如果是平民伤害了官方人员，你是正当防卫也会被治罪。如果是官方的人员伤害了平民，很可能就是不了了之，或者就是重新发落。刘一鸣表示，对中国的法治不要抱太大的希望，因为在中共一党专制的前提下，中国的司法不可能做到独立，平民老百姓只能成为任官方宰割的羔羊。